跟你妈说，跟我道歉。我妈说要跟你再见。跟你妈说，我知道错了。我爸说他不想过了。告诉他不想过就离。我妈让你找我小姨。我找你小姨干啥呀？跟你妈说别生气了，我给她买个包。好。我爸生气了，要给你头上打个包。你问一下他是不是想死？好。你妈说啥了？我妈说让你给她拿纸。我的，老婆你要纸呀？你他妈想死！